8月8日，湖北近400家 A 级旅游景区正式开始对全国游客免门票。全国疫情低风险地区游客实名预约、测温、扫健康码后可进入景区。记者当天来到湖北宜昌的三峡人家风景区进行探访，发现游客人数较此前有明显增加。三峡人家风景区位于长江三峡中最为奇幻壮丽的西陵峡境内，依山傍水，风景如画，是国家五 A 级旅游景区。景区集地质文化、峡江文化、土家文化、巴楚文化、抗战军事文化为一体。记者当天上午看到，来三峡人家景区游玩的游客络绎不绝。来自安徽的游客周女士昨天在三峡大坝游玩时，通过手机看到了湖北 A 级景区免费的新闻，于是带着家人就来到了三峡人家。她说，三峡的山水很美，非常值得一来。有机会的话，还会到湖北的其他景点进行一个观赏，因为我们知道湖北这边很多景，就是很多五 A 级景点都很出名的，比如说神农架，其实我们也想去神农架，但这一次估计可能时间不够用了。据了解，此次湖北 A 级景区免门票活动会一直持续到今年年底，包括十一黄金周在内，各个景区将按照限量、预约、错峰开放要求，每日按照核定的日最大承载量的50%进行预约。从这个运营情况来看，今天人数啊，就相对前几天人数激增，到昨天晚上7点开放到9点这2个小时。预约了将近3000人，到上午9点半，预约了大概有5000多人，包括这个里面还有一部分陆陆续续过来的散客，到现场来预约的。我们估计今天最终的预约人数可能会超过6000多人。为此，三峡人家景区做好了充分的准备，严格执行景区日接待量的限流规定，要求所有游客进入景区时需出示健康码绿码测体温方可入园，并要求游客游览时保持合理间距，不扎堆不聚集，积极配合景区防疫工作。我作为一名文艺工作者，在三峡人家风景区演唱，所以说今天看到这种非常热闹非凡的这种气氛，也感觉到在舞台上有一种激情，看到这么多人能够听到我的歌声，感到也非常非常开心，非常高兴。当天2020云端三峡山水实景直播上线仪式也在三峡人家举行，直播以三峡人家风光为背景，在3.7平方公里核心景区内打造360度山水实景大舞台，现场构图式歌舞异彩纷呈，独特的旅游体验让线上观众耳目一新。从这活动今天开始啊，所有的游客我们在我们的王家坪停车场实行中转啊，这样子呢就是让我们这个景区啊次序更加的顺畅啊。这个第二个呢，我们加强了这个人员啊，我们也预估到了这个免票以后呢，这个人员会游客会大幅度的增加，所以我们在各个岗位都配备了充足的这个人员。文旅产业是湖北重要的支柱性产业，占全省 GDP 比重约10.7%。截至目前，湖北 A 级旅游景区恢复开放367家，复工率达到94.5%，星级饭店恢复经营321家，复工率为84.5%，旅行社恢复经营786家，复工率为62.7%。